7个青年游历地狱。4. 愿上帝祝福你们。主牵了我的手后，我看见我站在岩石上，在我们身后站着一位天使。我们开始以难以置信的速度坠落。很快的，身后的天使已经不见了。我感到很害怕。我问主：“主，天使去了哪里？为什么他不在这里？”主说：“他不能去我们将要去的地方。”我们继续向下，然后马上停了下来，像坐电梯一样。我看见有几个隧道，我们通过其中一个，像前面圣徒姐妹所描述的，隧道里的人都被钩子勾住他们的头，手腕都被铐住。那挂着100万人的墙壁似乎无限的长，他们身上遍满蠕虫。我朝前看，又见另一面墙壁，完全一模一样的悬挂着成千上万的人。我向主说：“主啊，有这么多的人在这里！”我立刻想到一个我并不熟悉的经节：阴间和灭亡，永不满足。箴言27章20节。我们离开了那里，很快的到达了一个地方，我们叫它大锅谷。这些大锅满了沸腾的泥浆。我们靠近其中一个，有一个女人，她的身体半浮半沉在沸腾的泥浆中。但当主看着她，她就静止不动了。主问：“你叫什么名字？”她回答：“我的名字叫路比拉。”她的头发满是熔浆，肉垂挂在骨头上，都被火烧得焦黑。蠕虫从她的眼窝进入，从她的嘴出来，进入她的鼻孔里，再从她的耳朵出来。每当蠕虫进不去时，就轻易地钻一个孔进入身体其他部位，使她无比的痛苦。她喊叫着：“主，请带我离开这里，怜悯我，我受不了了，叫他们停。主，我不能再忍受了，请怜悯我。”主问他为什么他在这里，他说他在这里是因为虚荣，和嵌在他胸前的金属牌写的一样。在他手里有一个看起来很普通的瓶子，但对他而言是非常昂贵的香水。路比拉必须不断地喷洒他的身体，但里面装满酸液，这导致他所有的肉被喷液融化，使他无比的痛苦。他向主呼喊：“主，请怜悯我，我再也无法待下去了，连1秒都不行，主啊！”我并不是说用香水是罪，但主告诉我们，这女人在那里是因为她的香水。圣经在申命记5章7节告诉我们：“除了我以外，你不可有别的神。”她在那里，因为她爱漂亮、爱面子和香水胜过一切。主耶稣才是万王之王、万主之主，他必须是你生活中的首位。主充满悲伤地看着他说：“路比拉，太迟了，你下扑的是虫，上盖的是蛆。”主一说完，火就完全覆盖了他，他在锅中被吞噬，极其悲惨与痛苦。然后我们离开了那里，到达了一个巨大的门前，有人为我们开门。我们看见对面有一个巨大的洞穴。当我往上看，我看见彩色的光在移动，好像云雾。突然间，我们听见音乐，有南美火辣的、热情的、摇滚的和各种流行音乐，像是在世上的收音机里所播放出来的。主挥了一下手，我们就看见千千万万的人手都被链在一起，他们在火前狂放地跳动。主看着我们说：“看，
这就是爱跳舞的后果。他们必须配合音乐拍子，狂野的上下跳动。当节奏快的歌曲在播放时，他们必须跟着加速跳。如果换上其他节奏，他们也必须配合那音乐的节奏跳动。他们不能停止。但最糟糕的是，他们的鞋底有15公分长的钉子。当他们跳动时，钉子会刺穿他们的脚，而且他们不能休息片刻。当有人想要停止，魔鬼会立刻过来，用矛刺他们，并诅咒他们说：“哼，不要停下来！你必须跳，你必须跳舞，你1秒都不可以停。”可悲的是，在他们当中有很多人是认识主的基督徒，但他们是在夜总会里死的。可能你会问，圣经什么地方说跳舞是错误的？在雅各书4章4节，上帝的话说：“你们这些淫乱的人啊，岂不知与世俗为友，就是与神为敌吗？所以，凡想要与世俗为友的，就是与神为敌了。”并且约翰1书2章15到17节说：“不要爱世界和世界上的事。人若爱世界，爱父的心就不在他里面了。因为凡世界上的事，就像肉体的情欲、眼目的情欲，并今生的骄傲，都不是从父来的，乃是从世界来的。这世界和其上的情欲都要过去，唯独遵行神旨意的，是永远长存。记住，这世界将要过去，将要消灭，唯独遵行神旨意的，是永远长存。当我们离开那地方，我们看见一些好像桥梁的构造，将地狱分割成不同折磨人的区域。我们看见一个邪灵走在窄桥上，他们看起来好像世上的稀奇玩偶。他们有不同颜色的头发，老人的脸孔，却有小孩子的身体，并且没有性器官。他们的眼睛充满邪恶。主解释，这些是死亡的灵。这些死亡的灵都拿着一只矛，他们傲慢地走在窄桥上，好像时装表演的模特儿，一面走一面刺下面的人，并咒诅他们说：“还记得你那天经过教会，却不愿意进去吗？还记得那天他们向你传福音，你却不要听吗？还记得那天他们派给你福音单张，你却将它丢掉吗？”在地狱的灵魂会掩住他们的耳朵，向邪灵说：“闭嘴！不要再说了！不要再说了！闭嘴！我不要再听了！我不要再听了！”但邪灵喜欢加剧他们心中的苦楚。我们和主继续走，看着无数在火中烧的人。我们注意到有一个人呼喊得特别大声，他说：“父亲，父亲，怜悯我，怜悯我！啊！”主本来没有打算停下来看那个人，但是当他听见了父亲，他颤抖了一下，并转过身来。耶稣看着他说：“父亲，你叫我父亲？不，我不是你的父亲，你也不是我的儿子。如果你是我的儿子，你现在会和我在天国。你是你父恶魔的儿子。”火立刻烧了上去，完全包住了他的身体。主告诉我们，这个人的一生，这人叫他父亲，因为这人认识他。这个人生前有去教会听道，也领受过上帝许多的祝福。于是我们问：之后发生了什么事？主，为什么他在这里？主说：这人过着双重的生活，
他在家是一个样子，在教会是另外一个样子。在他心里想，反正也没有人住在我附近，没有牧师，也没有教会的朋友，因此我能做任何我想要做的事。但是他忘记了，主的眼目遍察一切，没有人能欺骗主或向主隐藏。主的话告诉我们，不要自欺，神是轻慢不得的。人种的是什么，收的也是什么。加拉太书6章7节，这个人承受的要比其他的人苦1000倍，他罪加一等，因为他不止犯罪，还以为他能够瞒过主。今天许多人都会衡量罪的轻重，他们认为奸淫、偷窃、杀人是更甚于说谎话和闲话，但在主的眼里，罪不分大小，都有一样的代价。圣经告诉我们，罪的工价乃是死。罗马书6章23节，犯罪的他必死亡。以西结书18章20节。我的朋友和弟兄们，我现在邀请你来接受耶稣。耶稣他怜悯你，愿你悔改。主的话告诉我们，他怜悯那认罪悔改的人，宁可趁早相信，免得将来后悔莫及。愿主祝福你。感谢主，将所有的荣耀归给主。若想得知更多地狱里的刑罚，请点击视频。如果你是第一次观看，别忘了订阅并按下小铃铛，以免错过我们的最新视频。